有一种咳嗽，它不是单纯的咳嗽，而是特殊的哮喘。如果我们呢忽视了它，那就可能发展为典型的哮喘，成为我们甩不掉的病痛。从专业上讲，我们叫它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咳嗽也是它的一种临床表现。那我们怎么才能判断自己的咳嗽是不是变异性哮喘呢？首先，这种咳嗽多为干咳，在清晨或者夜间表现比较明显。其次呢，常规的咳嗽治疗对它呢没有效果，通过肺的 CT 检查也没有任何的问题。这时候我们就需要做的检查是应该用支气管舒张试验和继发试验。如果检查结果是阳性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判断为咳嗽变异性哮喘。确诊以后呢，也不用特别紧张，这种变异性哮喘只要调理的及时是可以治愈的。